这艘海巡署嘉义舰停靠在台中港的码头，仔细看，船身右侧的舷边有焊接过的明显焦黑痕迹，原来是大年初三24号，嘉义舰刚结束台湾海峡的巡防任务，准备返航开进台中港停靠的过程，遭遇到强劲东北季风袭击，总重5600吨的嘉义舰也不敌当天的11级强阵风，失控撞击到台中港的5A 码头，结果船身受损，码头的轮挡处有水泥块剥落。本分署嘉义舰于1月24退勤时，由拖船协助下，唯因海象恶劣，风势过于强劲，仍导致船体局部擦撞台中港5A 码头。经舰上同仁初步勘查，人船均安，不影响航行安全。嘉义舰除了飞行甲板处的船身些微受损外，人员平安，目前暂时停靠港区等待维修，预计在2月3号就能完成修复。不过，被嘉义舰撞击的5A 码头是台电公司承租用来放置离岸风机的码头。台电事发后通报台中港务分公司，安排今天下午会勘码头受损的情况，相关修缮的费用都将向海巡来求偿。粗估嘉义舰这一撞，不止船身受损，还可能要多花10万元。作为复原码头的费用。